好像高一点点，有没有？对。好，高一点点，那表示这边可以再修一点点。如果这个榫接是正常的，刚刚好就踢底下，知道吗？如果是底下不动，保持它原样，那这里还有空隙，就是修一下。所以你注意看啊，应该有一点空隙，有没有？好，这个是所谓的什么？留一手啊，这样就好了，改变就好了。留一手，其三个很稳哦。好，按的哦，加温哦。它不会太松，不会太松哈。那现在我们注意这个问题，其实这个要修道理一样的哈。这个，刚才那个这个我们暂时就把它的利用来放在这里。好，我们假设它就是它。这我看哦。我轮流变，也变过。这边哦。这叫防洗的。那我们现在不要理它，这个健康买茶，或者我们打这个嘛，我们打这个。打这个好。这个不打了，好不好？好。你看这个是蒙。不用那么麻烦，是这样。本来是不用那么麻烦的，结果就这么麻烦。我们还要等一下量它的多深哈，等一下深度要够，深度也不用太深了，够了。你是说这脚的两边的平衡，应该是说固定感和平衡感的固定感，那叫做固定感。榫接的地方。对，有哈，讲义有这个榫接。哎，你有讲义吗？顺便给我写。有。哇，免讲安尼。等一下给你一张，安尼跟户口名簿放一起啊。安尼哦。上胶。安尼哦。OK。上完胶。上完胶就把它打进去。OK。然后这个也上胶，这里也上胶。啊，你上胶借我照一张。这个胶把它上满了，好，这个都把它涂满了。上胶的意思是什么作用？上胶让它固定，它会粘住，24小时以后拿不掉哦，拿不掉。OK。OK，然后再打这里，好。这边。哦，大高层。它有没有平？我们这样看哦，这样看，这多少块钱？用这个，如果这样的平度是对的，这边放一样高的，我打这里，这样知道吗？好，如果这边是这样一样高的话，要打这里。好，然后还给，这就是我们要的哈。这样 ，OK。好，现在我们要翻过三角点。你是安尼个？安尼才有地的。那这个既然它那么短，就不要理它，我们就先处理这里。好，先处理这里。我钉啊，来，从这里。来这顶它跨模的掉。对，从里面钉看不到，但是钉三角点。你是安尼个？三角点安尼才有地的。那这个既然它那么短，就不要理它，我们就先处理这里。好，先处理这里。我钉啊，来，从这里。来这顶它跨模的掉。对，从里面钉看不到，但是钉上白胶。对。这个打回来。这个板子。不留余。那上面东西还是要拿一次。哦，就是这个问题。好，我们现在看看这里。上来直接。现在我照着那个墙。起码我们的大功告成差不多。哎呀，这个太短了，所以这个榫太短。这个榫不是这里要的。那怎么没得忘不了。那个白胶要不要擦掉？不要擦掉。白胶真的擦。在过苗啊！对。我们的成果展，进前的，进前的，他就身报名嘛，他有就身